哇！哇！哇！哇哦！真的有雪山，兄弟们！哇哦，真不错，兄弟。现在娜拉提还都是绿的草，浅浅有一点点黄，所以非常好看。实在是没有想到，以为我曾以为这里面应该已经都枯了，全是黄色的或者都是枯了的草，没想到还是绿的。玩食开心吗？好大一只！你在这儿拉得痛快吗？还行。一进大拉提就闻到了浓浓的草的味道，非常的浓。他养着他这个牛，他牛都自己跑没了，他从哪找他呀？他应该不会跑掉，跑那么远，就在这附近。啊，所以他想找他，还是去找一找就能找到他。他牛还挺开心的，甩尾巴。哎。扬州啊，牛啊！你知道玩这个会崩一身泥吗？我不知道。你现在知道了吗？我不知道。你现在知道，我告诉你了。不想知道，非要让人家知道。那他一身。崩一身泥之后怎么拍照？别的颜色，我穿你的衣服不就崩不了一身？那你不痴心妄想？特别骚！哎呦，站直了，站直了！真的，你这姿势就不对。正面需要什么？什么样造型？天哪！哇！哇！真的，一身活不下去，不能自拔，绝美！屁股夹到我了，就你是闲言猫，跳个激流。他心里好，他不跑，就吃草，吃完草就是喝水，喝完水就撒尿。
刚才骑了个马，我们大家一起骑的，都让自己骑，但是感觉不太会骑，所以那个马可能跑不太快，也骑了挺久的。现在我们才来到天空草原的这一块最后一个地方，可能还要拍很多的照。这个地方呢确实很美，可以看到我后面其实都是雪山，然后这边也是雪山，对，全是雪山，像是在新疆其实经历了一年四季的感觉，春夏秋冬都经历过了。为啥叫空中草原呢？因为这海拔高，爬了像爬了点山上来的，现在海拔2100多。我现在在景区里面整个都没有网，刚才问了一下，不是一直都没有网，是今天没有网，3点多的时候把线给挖断了。太阳都要落山了。把这个教育搞断了，不能再害人了。他要把小红书的跳高段，整个小红书都会骂他的。夕阳要落日了。他们这个都有名字呀，看迪丽娜的奶茶，古力的气泡水 ，YYT 的冰茶，阿拉伊的冰沙。现在天已经黑了，后面已经是夕阳了，看不见太阳了。我现在要离开那拉提了，今天就没有时间再去另外一条线了。这应该是我们在新疆，我们这次在新疆的最后一个景点，大型景点。马路要让马先走。很香啊，好像有杏子的味道。黄豆油卡瓦，我搞黄豆啤酒。这里面居然是肉。真的很难见到，就在正常的国道上或者是马路上，我们现在在这里全是马在旁边跑来跑去。回去回去回回家回家，不要往外跑。像是一堆集装箱，但其实不是，但其实里面住的还蛮舒服的哈，还挺有意思的。这楼下楼上是两间房，楼下是标间，楼上是大床房。